罗建英这两年在娱乐圈混的那叫一个风生水起呀，他拍过的电影电视剧两个词形容，爷们儿霸气，在现实中更是把我们的唐嫣大美女追到了手，可谓是人生赢家啊。可大家万万没想到的是，早年罗晋拍戏居然演过 gay。 在电影中，罗晋对一大老爷们告白，罗晋说因为我爱你啊，男人没话说，搂着罗晋就亲上来了，先是咬耳朵，然后男人就受不了了，表情相当销魂，画面好辣眼睛啊。不知道罗晋这个画面唐嫣有没有看过，看过这个画面的唐嫣不知道是什么表情，好期待哦。